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各位朋友们，平安！今天要和大家分享一篇任何阶层贫富都要听的道，诗篇49篇。为什么我们用这样的主题呢？因为诗篇49篇1到第2节是这么说的：万民呐，你们都当听这话，世上一切的居民，无论上流下流，是社会的贵族精英，或者是社会的低下阶层，富足贫穷，贫富，任何人都应该留心听。所以本章的内容呢，就是一篇诗人呼吁我们任何人都要听的一篇道。第四节，诗人说：我要侧耳听比喻，用情解谜语。看来这个乐器啊，也会帮助我们开启我们的心智啊，帮助我们，也让我们更有智慧。所以乐器学习对我们人说是非常有益处的。但是这个不是我们的重点。接下来第五节就开始讲这篇道了，重点在这里。作者说，在患难的日子，奸恶随我脚跟，四面环绕我，我何必惧怕？第六节提到，那些钱财多的人呢，钱财多了，就会让他们变得自夸骄傲，他们夸耀自己钱财多，甚至有些人钱财多了呢，还夸耀自己的智慧多。其实传道书讲得很清楚，一个有智慧灵巧的人不一定得资财，得资财还需要许多客观的原因，比如机会。但是一个钱多了的人呢，他就误以为自己的智慧也多，所以这不一定是成这样比例的。不管如何，一个钱财多的人呢，也无法赎自己的生命，叫自己长远活着。为什么呢？因为人活着这个生命的价值极其昂贵，即便你把所有的钱都加起来，想要埋一天的日子都不行。一个人到了该走的时候，要走的时候，所有的钱都不能够埋赎他一天的时间，因为人活着生命的价值非常的昂贵，这个是钱付不起的啊！所有的钱都加起来都不足价，这就是钱财的有限啊！钱财的有限，难怪有一个人呢，他有一个公司叫他为自己的公司取名叫能力公司。结果呢，后来一注册才发现自己的公司的全名叫能力有限公司啊。所以我们人的能力都是有限的，钱财的能力也是有限的。钱财不能够让我们活着，到了该走的时候让我们继续活着，永远活着，钱财做不到。所以呢，一个有钱的人一定会看见一件事情。看见什么事情呢？就是看到智慧的人也会死，愚昧的人也会死，智慧愚昧的人都会像牲畜一样死亡。这个有钱的人会看得到，然后人死了以后呢，他的钱财财物就留给别人了，或者你捐献出去，或者你留给别人。但是人很愚昧的，明明有钱的人，明明看到别人智慧的人愚昧的人都会像牲畜一样死亡，明明看见，但是当人有钱的时候，他会带来一个迷思，他心里思想他的家世会永存，住宅会留到万代，甚至他以自己的名来买地，那个地可以冠上自己的名字，拥有许多的土地。但是即便一个人拥有许多的土地，最后坟墓却是他的家。所以呢，一个有钱的人居尊贵当中不能够长久的，盼望人能够早一点这样的醒悟。为什么人不能久居尊贵呢？因为人终有一死啊，就好像牲畜动物一样，在这一点上人和动物一样，牲畜一样。所以今天有很多的成功学，人敬佩他们，敬佩他们的话语，其实这些话语里头也有许多的愚昧。原来所谓这个成功学，有很多人很佩服这些话语，像安东尼罗宾。我们承认积极心态的力量，我们也承认积极心态有一定的作用，但是人要成功，除了积极心态以外，还有很多很多的客观原因的，很多客观原因的。就好像你不能天天说我的身体要变得有很多肌肉，你有很好的心态很好，但是你除非还要去健身房锻炼，你要去运动，否则你的肌肉还是长不出来。
所以呢，积极心态是好，但是还是要加上很多客观的原因。现在慢慢的这一套也不像过去那么大行其道了，因为人开始学乖了，人也变聪明了，知道除了积极心态之外，人要成功还有许多客观的原因。所以世界上很多人原来是很佩服这些所谓成功者这些话语的，但是我们知道他们那些人的成功我们是不可以复制的，因为我们有不同的因素，有不同的时代背景，有不同的客观环境，所以别人的成功我们不可以复制，但是别人的失败我们却可以汲取经验，当然原则我们是可以学习。任何一个有钱财的人到了最后就好像羊群更换牧人一样，最后他们一定会死，死亡会做他们的牧者。其实历代君王啊，古代的帝王都有陪葬品，但是呢，如果君王发现他们到了坟墓，却发现他们其实去了阴间另外一个地方，发现陪葬品不能随他们而去，我想很多的帝王场子都要回清了，原来没有真正所谓的陪葬品。但是一个信仰上帝的人在死的时候却要胜过活着的时候那些有权有势的人，因为上帝必救赎他们的灵魂脱离阴间的权柄，因为上帝必接纳他。所以一个相信上帝的人，即便在世界上他的权势不如那些帝王，但是死的时候却完全的完胜他们。因为这一点，所以当我们看到有些人发财的时候，我们不要惧怕。另外一个译本翻译说，我们不要太过于惊叹，不要太过于惊叹，他们的确在前世权势钱财这方面有他们的本领，这我们不可以否认，但是我们不要太过于惊叹，因为他们死的时候什么也带不走，生不能够带来的，死一定带不走，这是一个定律。你是含着金汤匙出生的，如果是，那金汤匙你可以带走，如果你是赤条条的来，你一定是离开的时候外在的身外之物什么都带不走，但是我们的记忆和经历却可以跟着我们而去。所以最后圣经又强调说，人在尊贵中而不醒悟，就如死亡的畜类一样。刚才我们分享过，人死亡就好像动物畜类一样，但是我们不要愚昧的死亡如动物畜类一样，我们在有钱有势的时候，在尊贵中的时候，我们要醒悟，早一点的醒悟。所有信仰上帝的人，我们都有这样的醒悟，但愿我们醒悟的更加的彻底。我们一起来祷告。主啊，感谢你把这篇诗篇赐给我们，这是一篇人人都应该听得到。主啊，我们在尊贵中是不能长久的，因为人人都有一死，但愿我们死亡的时候不像畜类动物那样的愚昧，因为我们人有灵，有灵魂，我们可以醒悟，我们知道身外之物生不带来，死也不能够带走，但愿我们知道上帝是永恒的，你创造的灵魂也是永恒的，让我们信靠你，所以当我们离开世界的时候，你可以拯救我们的灵魂。谢谢主，奉主耶稣的名祷告，阿们。